开始吧。柔心木色妆，什么是柔心木色妆？书上说这是一种特殊的彩妆技法。俗话说，夕阳无限好，妆要画得少。黄昏光是一天中最美的光，但当你画完一个复杂的浓妆，45度仰望天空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你像个鬼。因为此时光线变化剧烈，将日常的妆面显得黯然失色。唯有柔心木色，以独特的手法将柔和的妆面与浓烈的色彩融为一体，不仅不失颜色，更显得皮肤光彩照人。这就是索菲亚的成名绝技，集犀利与沉稳于一身，娇媚与自然为一体。气垫粉饼，不要误会，我是曾在小说里目击真容，遂有感而发。但他为什么要选择这一款呢？这可是基本款啊，没有什么特别的美白功效，但唯一的特点就是质地粘稠，易于吸附。奇怪，我完全看不懂林夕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。你们看她的腮红，那可是为了执行特殊任务的女性敢死队专门设计的丛林战斗妆。啊？是哑光口红真的呀？不知道。林夕输定了。这口红有什么问题吗？现在的时间，天色渐渐归于暗淡，黑夜即将来临，她却依然使用这种暗淡色调的哑光口红。他天生底子好也就罢了，换作是另一个人，化没化妆恐怕都看不出来。好了，好了。大公司的千金就是厉害，随便几笔就画完了。可是怎么觉得像没画过一样呢？该不是以为化妆就是比名牌？索菲亚的一双妙手，无论用什么化妆品都像是一线品牌。哼，而林千金却只能化神奇为腐朽。这场比赛的结果我想已经很明显了。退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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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退学。你闻到风里的土腥味了吗？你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敢嘲笑我？更别有风情，太厉害了！你输了，索菲亚。不，你叫张素芬。你不是输给了天气，也不是输给了我。你过于迷恋面部的白皙，而忽略了整体妆容的搭配。你本身拥有迷人而健康的肤色，充满了自然的气息。下榻。像你这种从小娇生惯养的富家小姐，怎么可能理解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心酸？
啊，整日的日晒让我已经失去了原本该有的白皙，难道我用 BB 霜和粉底液弥补也不可以吗？你现在让人看到的都是你自己的丑态，美就是要爱上自己本来的样子，而不是想尽办法去遮盖，这样就等于背叛了烙印在你基因里的美丽。张素芬，我不会剥夺你化妆的权利，从今天开始好好去寻找属于你自己的时尚之路吧。